家里边做菜那不抬手就来。今天咱们吃番茄虾球，好吃。您买现成的虾仁也行，您买大虾自个儿剥也行。在做这个菜呢，少不了啥，少不了肥膘肉。咱们这一斤的虾肉，您放一两半到二两的肥膘就行。这虾肉啊，它里边要没有脂肪啊，它真是不好吃。抹刀给它切成颗粒。好，咱们还有什么马蹄儿，鲜马蹄儿回来削干净一泡。您在家里边有料理机，这活呢就好干。马蹄儿放进去，虾肉放进去，咱得打一葱姜汁儿。这里边呢不能直接葱姜搁进去啊，吃这个菜只能见主料，不能见这些料头。媳妇儿，这葱姜汁儿呢您得过一下螺，直接就放进去啊。这一斤虾仁呢您就放一个蛋清进去就行。有料理机就是好使。好，把这肥膘肉往里边一夹，现在咱开始调味儿，来点盐，一勺就行啊，少来点胡椒，来一点生的淀粉，您就给它这样抓匀，搅拌上劲儿就齐了啊。点点香油，温油就可以下锅啊。虾球呢，搁这儿浸炸着，咱们兑一个汁儿啊。煸一点番茄酱，就搁一半蒜，多了别搁啊，跟它一起煸，小火慢慢的把番茄酱的这个香气煸出来，糖一二三，盐小半勺，来一点点的白醋啊，就是找一下口，您千万别弄出糖醋口来就不对了啊，口找好了，打一点芡，这油呢把这芡汁呢给它拖起来啊。现在呢咱们捞这虾球，哎，给它裹上番茄汁，齐活了您得。这个虾球啊，实际上咱们用这种方法做比您大虾整个开背做那样的虾球要好吃。为什么呢？就是我觉得您看，把虾肉打完了之后，这馅儿喂好了，第一是入味儿，第二呢它也出数啊。您说这个菜您在家里边要做那什么水准啊，这是大菜啊。